21日，杨丞琳更新微博晒出一张自拍照，变成久违的自拍。照片中的她妆容精致，皮肤细腻有光泽，睫毛微翘超迷人，嘴唇粉嘟嘟超性感。看到爱豆终于晒照，粉丝们纷纷按捺不住激动的心，留言道：“终于来了，知道我们等了多久吗？不过看在这么好看的份上，原谅你啦，一张怎么够？九宫格，九宫格，美炸了！”